Nhỏ á. Nhỏ á.肥猪满满下午玩了那么久，玩了一两个小时，玩了又精神了，你可真行，瞧把你能的。干嘛呀？知道我拿了好吃的是吧？哎，是吧，小满？哼哼哼，被你发现了，满满。嘿，我懂，满满，老懂了。你的想法我还不知道吗，小满？小猪老板，你就想吃酸奶是不是，满满？我们就在外面来吃酸奶，好吧？小猪。哎，即将打开。先把盖给填了，填盖儿，对，你看你的舌头怎么滑进去了就，轻一点会掉出来，慢一点啊，对，是吧？啊，对，慢一点，滑出来了，轻一点，掉出来了，慢掉出来，你看这整的到处都是。你看你的猪鼻子也是到处都是，你看把这蛇给舔了。OK。我给小满把那个专门拿出来放了一下，在冰箱待久了，我怕他拉肚子。你爸我给你吃了吗，小满？对，你那舌头的话，其实这个，哇，舔的，真的舔的好干净啊！你看，几乎里面是一点儿都没有了。这舌头啥舌头啊？你这啊，你该拿来挖那个什么挖汽油？你啊，这就挖光了，没了呀！你还能把这个盒子给舔穿呢，不行。我这手上还有。可以了吧？吃了一盒，吃多了也不好，容易拉肚子哈，有没有？就这样一盒就行了，好吧？没了，已经吃没了。比个心吧，给大家比个心。好哥哥，明天见。